啊，怎么说呢？旺仔牛奶 QQ 糖 Come on baby、你也要吃一颗吗？ Yes。 好讨厌。这个呢就是开着台来拍这个掉头方式。你好坏哟、我好没玩成这个。哥哥，如果买这个你女朋友知道了不会生气吧？挺好吃，哥你尝一口。哥哥，你女朋友要是知道我俩吃同一个棒棒糖，你女朋友不会吃醋吧？哥哥，你骑着小电动车带着我，你女朋友知道了不会揍我吧？好可怕，你女朋友不像我，我只会心疼爹爹。我是梁志超的奶奶，你们怎么教育梁志超？梁志超骂我大傻逼。